这是专家推荐的睡眠时长，这是我的睡眠时长。大家不要紧张，我本身是一个打工狗，平常加班加到12点，很合理吧？同样，身为一个打工狗，周末补觉补到12点，也很合逻辑。其实大家都知道熬夜不好，但这个夜你不熬，老板不同意啊，你就要他点薪水，他可是要你命啊。好了，宝子们，我是星河。既然熬夜是不可避免的，那我们反过来看看哪些措施能逆转熬夜的伤害。我们先来看补觉有没有用。南京医科大学做了一项研究，分析周末睡懒觉能不能把工作日熬夜导致的高血压风险降下来。他们发现，补觉时长在4个小时内，高血压风险持续降低，但超过4个小时，风险又回弹了。所以像平常睡5个小时的，周末睡9个小时最好；平常睡9个小时的，周末就别补了吧。因为这个前提是工作日熬夜了，睡眠少于8个小时才行。不过，即便你出于对周末的尊重，一觉睡到大中午，无非也就是晚上又睡不着了。但下面这2种补救措施可真是要命。第一个是喝咖啡，你看他都干了些什么？每天早上开始，大脑都在积累一种能让你犯困的化学物质，叫做腺苷。到了晚上，浓度最高，你的睡意也最强烈。如果你喝了咖啡，咖啡因会像在地铁上抢座一样，抢夺腺苷受体的位置，阻挡腺苷施加睡眠压力，你也就感觉不到困了。但问题是，咖啡因的半衰期是5到7个小时，这期间腺苷还在不断积累。等咖啡因代谢完，这是大脑里的腺苷，有喝咖啡之前的，还有喝咖啡之后积累的，它们同时作用在受体上，会产生强烈的反弹效果。到了下午，你就跟熬大夜一样困得不行，这叫做咖啡因崩溃。而如果你下午再喝一杯，到了晚上咖啡因还没代谢完，你又睡不着了，第2天继续重复这个过程，整个人的状态就是习惯性疲惫外加咖啡因依赖。第2个更狠，有的小伙伴想啊，熬夜对身体不好，健身对身体好，2个一起上不就功过相抵了吗？你可千万别这么干，因为熬夜身体会启用应激系统，心跳加快，血压升高，这对心脏来说本身就是一种负担。而运动或者健身对能量的需求更高，血管扩张，泵血压力也不断增加，再一次加重心脏负担。瑞典一项研究，健康的年轻人仅连续熬夜3天去运动，心脏损伤的风险就增加40%。所以像经常熬夜又经常健身，甚至边熬夜边健身的人，真的有可能随时见到自己太奶。怎么才算熬夜呢？一个人每天9点睡，这天12点睡，算不算熬夜？如果算的话，那每天12点睡的人，是不是每天都在熬夜？其实啊，大家的睡眠类型不一样，有的是猫头鹰型，入睡时间能晚到凌晨2点；有的是云雀型，9点就睡了。而大部分人在这2者之间。如果你不确定自己是哪一种，视频结尾有慕尼黑大学的睡眠类型调查问卷，可以自测一下。这跟每个人的昼夜节律有关，身体知道你几点睡，每天那个点你都会犯困。但如果你硬撑着不睡，过一会儿你会发现又不困了，这其实是身体的应急方案。换句话说，你的昼夜节律已经被打乱了。科学界对熬夜的定义是，睡眠时间明显不匹配你的生理需求，打乱了昼夜节律。所以啊，云雀11点睡就在熬夜，而猫头鹰每天浪到12点也问题不大。那每天都按时睡，是不是就一定没有问题呢？很抱歉，如果说熬夜是主动修仙，那碎片化睡眠简直是被动渡劫，危害一点不比熬夜小。碎片化睡眠就是睡着睡着醒了，过一会儿睡着了，然后又醒了，一晚上重复好几次，表面上看也睡了8个小时，但其实有效睡眠根本不够，而且还会打乱睡眠周期。一个完整的睡眠会经历4到5个睡眠周期，每个周期都像上下楼梯一样，从迷迷糊糊到非快速眼动睡眠第1期和第2期，这是浅睡眠。如果有人喊你，你很容易被吵醒，然后骂骂咧咧重新下楼。到了非快速眼动睡眠第3期才是深睡眠，结束后又迅速上楼，来到快速眼动睡眠进行下一轮。碎片化睡眠跟卡 bug 一样，经常下楼下到一半被拉回去，而且你发现没，这样会损失大量的深睡眠和快速眼动睡眠。可惜记忆的整合与巩固，大脑清理代谢废物，身体大部分修复过程都在这2个阶段进行。换句话说，这些过程完成了，睡眠才真正发挥了生理上的作用，不然就像在广告里穿插电视剧一样，在熬夜中穿插睡眠。那怎么判断你的睡眠是不是碎片化呢？看自己睡觉是不是经常打鼾。因为打鼾导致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最常见的碎片化睡眠之一。
打鼾是因为上呼吸道狭窄或阻塞，气流通过时震动软组织，如果堵得比较严重，就会呼吸暂停，夜里被憋醒。所以打鼾越严重的人，夜里醒来的次数就越多，睡眠也越碎片化。而且睡眠呼吸暂停可不只是让你的睡眠变得稀碎，长时间的呼吸不畅会导致身体器官得不到足够的氧气而发生损伤，引起呼吸衰竭、心律失常、高血压、神经系统障碍等问题。另外这些问题我们没办法察觉，由于憋醒之后大脑没有完全清醒，而且很快又睡着了，意识不到。如果你只是偶尔熬夜，第二天感觉大脑不在线，反应迟钝，专注力差，放心，问题不大，可以通过补觉来逆转。一项发表在《神经科学杂志》的研究显示，一晚上不睡觉，大脑平均年龄老1到2岁。不过恢复睡眠之后，大脑也重返青春了。除了前面提到的周末补觉4个小时，还有一种效果更好的补觉方式，提前小睡。加上你今天晚上要通宵学习，你就在你平常该睡的时间点先睡1-2个小时，这是经过科学验证的。那些长途飞行员有时候要连续飞36个小时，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就做了一些研究，发现让飞行员在即将犯困的时候先睡40到120分钟，能够把认知疲惫和注意力缺失的影响降到最低，大脑也能长时间清醒。这个方法被称为强力小睡。另外我觉得如果条件允许，我们可以结合一下，熬夜前提前小睡，熬夜后再补个觉，同时降低熬夜对大脑和身体的伤害。不过这种方式只针对偶尔熬夜的小伙伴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有熬夜瘾，不熬夜睡不着，那问题就不是补个觉就能解决的了。得从熬夜带来的危害着手。大家发现没？熬夜第二天的情绪会变得很差，这是因为大脑中负责情绪调控的杏仁核变得敏感失控，这也是很多精神疾病的原因之一，像抑郁症、焦虑症、躁郁症等主要精神疾病，睡眠状况都不正常。意大利的研究团队甚至找了躁郁症患者进行实验，发现在剥夺了1个晚上的睡眠后，大部分人几乎恶化到了狂躁，或者变成重度抑郁。好在如果让抑郁症患者连续5个星期，每天早晨晒半个小时的太阳，症状能减轻50%以上。我们正常人不用在太阳底下晒那么久，但是白天晒一晒的确可以改善熬夜引起的情绪问题。不过要注意是白天的太阳光，因为光照强度要达到1万勒克斯，相当于是在晴天户外的背阴处。你可别以为晚上把灯开亮点也相当于晒太阳，夜晚的光线会抑制褪黑素的释放，推迟睡意，也会提高抑郁风险。长期熬夜的第2个危害是大脑的认知功能下降，只有在睡着的时候，大脑中的代谢废物才能被清除，否则聚集成斑块会伤害周围的脑细胞，不仅记忆力变差，还有可能变傻。什么都没有。有2个方法可以改善，一个是耐力训练，比如长跑、游泳、骑行这些。有一项实验扫描了进行耐力训练的人的大脑，发现在1年内，他们大脑中负责记忆的海马体的体积增大了2%。从生理角度看，记忆力不仅没有降低，反而提高了。不过宝子们要注意，千万不要在熬夜后进行训练，那就不是补救了，而是玩命了。这种方式是长期的，可以慢慢坚持。第2个方法更简单，你就试试做白日梦，中了500万要怎么花，跟女神困得荒岛你会干嘛？不是我瞎掰思考和想象涉及很多脑区，是大脑皮质在激活的过程，它能帮助我们提高认知能力。还有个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，连续熬夜几天就容易感冒，感冒了也不容易好，所以熬夜对身体的免疫系统来说也是一场灾难。而要降低对免疫系统的影响，最直接的办法就是吃。虽然熬夜也能让人食欲大增，但由于它降低了前额叶皮质理性决策的能力，所以我们总想吃点高热量的碳水，但问题是这么吃只能增加消化系统的负担和肚子上的赘肉，对免疫力没有什么用。真正有用的是蛋白质和维生素。蛋白质是免疫细胞的组成成分，抗体等免疫分子本身就是蛋白质，而维生素也能强化像 T 细胞、B 细胞的免疫功能。所以作息不规律的话，就用合理的饮食弥补一下。不过最好是早饭和午饭多吃点，千万不要到晚上狂炫，这会让负担本身就很重的消化系统雪上加霜。虽然这些措施能降低熬夜带来的伤害，但前提是我们得知道自己熬夜了。像睡眠呼吸暂停那种形式，根据中国睡眠研究会的数据，诊断率不足1%。所以这里再 Q 一下已经在海外卖到爆的 Rinco 2代智能戒指，有这种睡眠迹象的小伙伴可以试一下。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所有前面这些补救措施只能说是在一定程度上减轻熬夜的伤害，你可千万不能因为有了这些方法想着又能可劲造了。目前还没有任何行为和药物能够完全替代睡眠给身体带来的好处，所以不到万不得已，宝子们还是要好好睡觉。